由黄觉、王子文、邓萃雯主演的改编自同名小说的都市情感电视剧《棋逢对手》在北京举行的新闻发布会。而剧中的主角是齐齐亮相，其中最大的焦点莫过于 TVB 的老戏骨邓萃雯。那么要说起邓萃雯啊，她在《金枝欲孽》当中饰演的如妃娘娘这个角色呢，让观众一直都印象深刻。那么这一次啊，她一如既往地选择演绎一位干练的女强人。在电视剧《棋逢对手》中，邓萃雯饰演一位充满智慧、性格强势、作风彪悍的时尚女魔头。虽然在戏中邓萃雯并不是女一号，但在当天的记者会上，邓萃雯气场最为强大，风头一时无两。是一个女强人，对对对，非常强悍的。就其实我就是我没有那他们，我不是一直在他们公司的，突然在出现，那一出现就做了一个很高职的位置，所以好多人都盯着我。什么手段呢？应该是不像棋逢对手的故事围绕职场展开，自然少不了主角们在职场勾心斗角、你争我夺。除了戏中的争夺，演员们戏外的较劲更加被人津津乐道。然而在邓萃雯看来，演员们在一起最应该斗的是演技，如果演员之间能够有良性竞争，更能挖掘自己在演戏上的潜力。人家都说，尤其是狗仔都说，我们香港演员是斗个你死我活的嘛。就是我从来都不觉得，就反正这剧里面有一种四演员卸妆都差不多，我觉得特别有劲。就是因为每一个女的，你告诉她我们的演技好厉害，她会跑去说，哎，今天李金花演得特别棒啊，那天呢，江可媛又演得怎么怎么样，我给你我要动心这么出来，我不能给她比下去，我要比她更好啊。我觉得女人放在一起，如果蛮成熟的，就应该会有很好的那个良性竞争，然后互相斗戏斗出来。然而褪下戏服，邓萃雯在现实生活中却更像是一个小迷糊，有时候连自己的生活琐事都无法应付。到什么外地工作，其实我都不看我房间一直号，什么不知道。有一天突然间他们不在，我自己一个人回房间，我说哎，我去几层都找不到。娱乐新天地，顾宁彤编辑报道。